大家好，又到了频道不逼逼正经电影的时刻喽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关心并远离妄想症患者的电影《血色孤语》。普通人男主角在一家工厂里的货运部工作，本来生活过得穷而普通，但是男主拥有的一种能力让他注定不平凡了，那就是他竟然可以跟自家的猫狗说话。不仅是猫狗，他几乎可以和所有的动物说话。试想一下，如果你可以跟你家猫主子说话，也不用那么没尊严的铲屎了好吗？但是男主同时在看心理医生，心理医生嘱咐男主平时一定要吃药，药别停，才能缓解他精神错乱的症状。会计部来了一个新人，这个女孩风骚撩人，就给她取名叫小绿。男主一下就被小绿给迷住了，心里只想好好追求她。于是男主开始送她上下班，还约她出去吃饭，各种献殷勤。除了小绿之外，小绿的一胖一瘦俩闺蜜也对男主特别有好感，但是小绿依旧秉承着女神的特性，绝对不能太给备胎脸。于是这天，虽然男主请她出去吃中餐，小绿还是无情的放了男主鸽子，这让男主非常生气。但是他被餐桌上的一只金鱼给圈住了，于是男主大晚上开车去送小绿回家，半路上他光顾着撩妹了，完全不看路，于是撞上了一只鹿，出了车祸。那只鹿就开口对男主说自己实在是太痛苦了，求男主干脆解决了他。男主本着人道主义，当着小绿的面将鹿给杀死了。小绿吓到翻白眼的大叫，叫完小绿就开始跑，那男主当然是不能让他跑啊，于是逮住他就对着他的胸口一顿猛刺。男主回去相当慌乱，狗子叫他自首，然而猫子却说男主并没有错，他只是误伤了那女人而已。男主作为铲屎官，最终还是听了猫子的话，为了防止警察找到自己，男主还是决定毁尸灭迹。于是男主将小绿的尸体带回了这里，剁了放入打包盒，还把小绿的头放进了冰箱里，而且男主甚至可以和小绿的头对话，仿佛小绿还活着，这就非常诡异了。小绿一直叫男主吃医师给他开的那种药，男主经受不住一颗头的坚持，于是当晚就尝试了一颗，结果发现世界根本就不是他想象中的那个样子，不仅那俩宠物不会说话，冰箱里的那颗头也是。男主度过了人生中最难熬的一个晚上，男主清醒之后发现世界还是和他想象的一样美好。这天小绿的头对男主说他一个人真的好孤单，男主不如再找一颗头来和他作伴。于是男主立马将目标锁定在了小绿的同事小黄。小黄刚和老公离婚，再加上男主这样向他暗示，小黄立即受不了了。这天男主带小黄回旧家的时候，想起了之前他与母亲的经历，原来当初他的亲妈也是精神错乱，所以说这玩意是遗传吗？亲妈对男主表示自己能够听到别人听不到的声音，这时医院的人赶回来要抓他妈回去，他妈不想回去受苦，于是就让男主把他杀死。于是男主出于孝顺也就照做了，从此之后男主就变成了一个变态。热情的小黄不告而来，直接来到了男主面前，然而男主此时把小绿的头拿出来正交流感情呢。为了掩盖这一切，男主不让小黄进门，然而小黄竟然自作主张的用自己出色的开锁技巧直接进去了。看到小绿的头之后，小黄吓到差点失禁，他终于知道他遇上了一个变态，于是小黄也光荣牺牲和小绿做了伴。男主随后又找来了另一个小胖姑娘，这样冰箱里就有3颗头了。男主同时绑架了自己的心理医生，所以说这个职业风险是真大呀。男主将医师搬回自己家之后呢，他发现自己杀了小绿的事情已经被警察给发现了。趁着警察赶过来，医师偷偷从排风管溜了。但是趁着警察进门的时候，男主引爆了自己安好的炸弹。站在火光中，狗子和猫子让男主选择自己的命运。最终男主选择葬身火海之中，以示赎罪。因为男主选了正确的选项，所以他上了天堂之后，和大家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父母对孩子的影响是潜移默化的，任何事情都有可能成为变态的导火索哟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喽，想看更多精彩电影解说，不要忘记订阅频道哦。想看完整电影的小伙伴，在公众号调侃频道搜索片名就可以了，片名《血色物语》。